黑千虎，原来你的伤早已经深入血脉，你刚刚只是在硬撑。硬撑？破船还要3000钉呢。 阎魔掌是云梦低估他了。你已受伤，先行离去，这里交给我。是。住手！九天引雷，云中之鹤。可惜，你来得太晚了。你的兄弟已经是个死人了。站住！千虎！走。千虎，刚刚强行运转了五雷天罡拳的第9种。你疯了！你怎么使出那种自杀的拳术啊？你们要听好了，雷家有3门绝技，你们可以分别选择一门来主修。这第一门，雷家无风拳。哇，好厉害！第2门，惊雷指。哇！第3门，会不会是最厉害的？应该会。五雷天罡拳。啊，这算什么呀？好强！这五雷天罡拳是我雷家绝技中威力最大的，只是这拳伤人亦伤己。第9重名为灭天，灭的不仅仅是天，更是你们自己。雷门生死之际，顾不了那么多了。何哥，你终于回来了。你别说话了，雷轰，快给阿虎疗伤。已经来不及了。雷门总管，雷家很听令。天何在？雷门第19代门主，将门主之位，传师兄雷轰，待退敌之后，入雷门祠堂，行3项6阵之礼，任第20代门主。天何遵命。门主，门主！你们要听好了，轰哥，再练5年，我们就去闯荡江湖吧。5年？不行，太久了。3年，3年后就去，一言为定。那我呢？你们怎么自己立约，不带我？千虎，我和轰哥去闯荡江湖，就是要在江湖上打响我们雷门的名头。可是如果我和轰哥在外面有什么不测，那雷门怎么办？所以你要在我和轰哥不在的时候守护雷家。好，哥，那我等着你们扬名江湖的消息。我会守护雷家的。大家长，怎么回事？怎么会有这么强大的内力？
华。雷门双子果然名不虚传，但想要同时对抗这么多高手，也只有一个死字。我们说，不死。胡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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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我来晚了。唐莲，你是要与师门为敌吗？老太爷，此事之后，唐门的法我认，但我心中的道，我当守。研魔掌，那想必这位就是暗河大家长苏昌河了吧？倒是有几分见识。那么，我猜你是……劳烦这2位雷门前辈，就拜托你们拖住这位大家长苏昌河。我们对付唐老太爷。我的年纪都可以做你们的爷爷了，与你们这些人动手，我老人家还真是有点不堪呐。不堪？前辈和晚辈动手，就算是不堪吗？我倒不这么觉得。本就是长江后浪推前浪，年纪大，不代表道理就大。你们勾结暗河，偷袭雷家堡，这才是真正的不堪。哟，刘杰，什么时候变得这么会说了？情之所至，性之所起。那便来。唐老太爷有近70年的内功修为，真气护体控制住了化气，刘杰伤不到他。唐门有一暗器，专门可破护体真气。唐莲一怒，可敢一战唐门老太爷？我刘杰，拼尽全力，我相信你。萧瑟，我若用出那招，10招之内我便会不省人事。那便撑上10招。好，我相信你。虽然你总是骗我。小小年纪竟能入得了那逍遥天境，天仙所传，指路云烟。世间所有的兵器，全都是活的，它们都有生命，都有灵魂，能跟它的主人心意相通。你看好了，风可以很温柔，但也可以凛冽如刀割。此枪为枪仙所传，名破风。萧瑟，我接了13招，送了你3招，已经做得很好了。天洛，师姐，小瑟，你走。秦
天剑的刀法，有意思。大师兄，你带他们走。只因你们叫我一声大师兄，所以在我倒下之前，你们一个都不能死。大师兄，快退！大师兄！大师兄，大师兄，现在可否算倒下了？还不够。哼，既然不够，那就对我出招吧。我不会再用唐门暗器。你这是要彻底摆脱唐门，加入雪月城吗？我刚才对老太爷使用了一招唐门暗器，心中有愧。我没有资格再用唐门暗器。既知有愧，为何不退？守我心中之道。小瑟，你快走！我们都可以死，但你不能。走，一个都走不了。大师兄！无极棍。若依，我们都是一样的。这世上只有一个司空千里，一个叶若依，一个唐明，一个雷无极。所以今天谁都不能死。小瑟，你还真是个高手。是啊，我之前跟你说不会武功，骗你。但是你们高手为什么每次不早点出来呢？一定要看我们都倒下来，才出来逞英雄。对不住了，小寒湖。流转之术不但可以帮助你慢慢的恢复功力，它还可以帮助你短暂恢复到最强的力量。但是如果你这样做了，前功尽弃，性命危险。我应该早点站出来做个英雄。如果我能活下来的话，我们再好好聊聊。小瑟，竟能直通逍遥天境。这便是所谓的美丽第一天才，年纪轻轻，内力居然能和我不相上下。
为何我们的内力无法直接打向他，而是在三人体内流转？唐师兄，你可有什么办法？现在无论谁向前，都只有一个结局。什么？死。老太爷，你这小子，居然杀了老太爷！我来给老太爷报仇！小四，小四，小四！在下还有心中300，阁下可愿再试？来了，来了。那接下来的事，拜托你了。小四，看来下次还是得来得再早点。你从那么远的地方过来，就是为了救他？很感动是不是？没关系，也有个人千里迢迢的为你而来，为了杀你。我们走。苏长河，姐。师傅，你没事吧？我还撑得住，在这儿等我。怎么又追来了？看来还是免不了一战啊！哦，战天兄的轻功还是这么快啊！看来你是想护住他们。看起来是这样的，但是我觉得你并不打算杀他们。都怪我那傻徒儿，想让我给他们带个话。看起来我应该是来晚了。罢了，这一切都是定数。这帮孩子要是得不到医治的话，恐怕就要死在这里了。哎呀，但这李寒一他……就交给雷轰吧，还有劳如剑仙带他们下去疗伤。好。寒一，不要追了，寒一！你们败了。前辈，请莫着急。你又是谁？晚辈唐门唐泽，这次随老太爷前来赴宴，我有个交易，想与前辈讨论。交易？你有什么资格与我做交易？不知这满厅宾客的性命，可否算作资格？你什么意思？晚辈不才，可解这暗河的毒药。如果我偏就不呢？你信不信？你连自己的死都没有察觉到，你身上的药就已经在我手上了。可如果我有的不是解药，而是见血封喉的毒药呢？或者说，其中有一些是解药，有一些是毒药的。若你们一瓶一瓶、一粒一粒的去查，恐怕人也早该死去一半了。此次的事情跟唐门并没有关系。暗河潜入英雄宴，下毒谋害天下英雄，而唐门及雷家堡几位高手并未中毒，最终击退了暗河杀手。唐老太爷战死于此。厚颜无耻！确实厚颜无耻。好，前辈明智。但是，这笔账，雷门一定会找唐门算，世世代代，死亦不休。唐泽记下了。大剑今日竟有空闲到老道这里做客，真是难得呀。
国师啊，有10几年未出天启城一步了吧？是什么重要的事情，让国师亲自去啊？一个故人的约定罢了。对了，国师啊，我听闻5日前陛下回都之后，曾来过青天剑一趟。而在这之前，金衣蓝月侯就出城而去了。哦，大剑原来是为了这个，未免铺垫的过多了。好，那锦轩我也就不再拐弯抹角了。陛下突然宣布要立储君，按照北离律例，这皇位传承会分成2个卷轴，一个给5大剑明达圣意，另外一份要给青天剑名传天道。只有2份卷轴上的名字一致，这储君之位啊才会承认。可锦轩并未收到那份卷轴，这心里不安呐，所以才冒昧求问国师。不知国师可曾收到那份卷轴啊？不曾。那可曾问过国师？问过。那国师可否给出自己的答案？我说过，天道只是一个可能性。老道只是说出了自己的想法，真正做决定的还是圣上。百可定国，赤可开疆。荣获在野，天下难安。国师只说了这16个字，这真是国师说的？千真万确。今日散朝之后，共有13位大臣前去拜会青天剑，可是都被国师拒之门外了。哎，只有锦轩大剑前去的时候，国师见了他。东邪，你说一下，这16个字，你如何理解？前8个字很好理解，白王萧崇是守国之君，大概是因为他性格沉稳，做事冷静。赤王您是开疆之君，说明勇武可嘉，以后对阵男爵，需要您这样可做帅才的皇帝。可这后8个字又是变数，有了这后8个字，好像前面8个字都白说了。不仅前面8个字，其实这16个字都是白说。这16个字不像是一句建议，从国师口中说出，更像是一句箴言。定什么国，开什么疆。真龙只有1条，天子只有1位。得胜者立于高台，其余的匍匐于台下，血流成河。一代又一代，一朝又一朝，星辰日夜变换，朝代交替更迭。唯独这件事，亘古未变。大师兄，大师兄，有人吗？别叫了，再叫伤口就裂开了。师叔，就你这点本事，还想用业火镜？没死都算走运了。师叔，雷家堡至此。放心吧，雷家堡内的弟子都没有什么大碍，毒也都解了。看似这么惨烈的一场英雄宴，也就只死了2个人。虎爷和唐门老太爷，足以让整个江湖都震动的2个人。此事之后，江湖的格局就要变了。都怪我就应该早点来的。别太伤心了，他这么多年一直受寒毒所扰，如今也算是一种解脱吧。
我姐找到了？没有，没有她的消息传来。不行，我得去找她。就你现在这个样子，去了能有什么用？可是她现在很危险。就交给你师傅吧。你要是好些了，可以去看看你那位朋友，他的情况有些不妙。萧瑟。怎么样了？如剑仙和吴昕在帮萧瑟一同运气疗伤，已经进去有些时候了。前辈，萧瑟怎么样了？怎么样了？萧瑟隐脉本来就受损，此番强行运功已经伤及到根本。我们二人用尽了全力，也只能暂时压住他的伤势，最多再能撑1、2日。那谁能救他？你师父齐天辰可以，但是他已经回到天启城了。药王辛百草也可以，可是他的行踪不定，谁也不知道他在哪里。辛百草的徒弟行不行？你父亲？不是，剑心冢里还有个徒弟，剑心冢离这里不远。我可以让师叔仙鹤传书，半日可到。怕是来不及，我再尽力一试。来得及，我们还有3日完。3日完？玄剑仙下山一事，为何没有传到雪月城？唐莲求救雪月城的信，又为何现在才到？莫急莫急，至少这几个孩子已经平安无事了。韩义那边也有雷轰去追了，应该不会有什么大问题。如何不急？玄剑仙身死，雪月剑仙被逼疯，雷门遭围剿，唐老太爷和雷仙武全都死了，而我雪月城居然是最后一个知道消息的，还是靠着雷云鹤的仙鹤传书。我雪月城朱颖号称江湖情报组织第1，难道是吃干饭的吗？你先别着急，听他细说。说，近几日，所有派去打探消息回来的朱颖，全都被拦截了，有的被抓了，有的被杀了，好像是有人故意要封锁雪月城的消息。他们到底有多少人能够封住雪月城？最少有上百高手。到底是什么人，可以调动这么多高手？不行，我得去寻他们。不可，已经有2位城主不在了，你若再去，无双城那边怕有异动。暗河偷袭了英雄宴，萧公子为保天下英雄，强行运功，如今身受重伤，随时有性命危险。司空姑娘已经给萧公子喂了3日丸，还请华静姑娘速前往雷家堡。什么？他服了3日丸？怎么了？那3日丸可以激起一个人所有的生命力，所以无论受了多重的伤，都可续命3日。但3日之后若还是治不好的话，就算神仙来了也救不了他了。那你就更应该速前去了。这样，你骑我的紫流驹去吧。那我走了。哎，路上小心点儿。知道了。雷无杰，你过来喝口水吧。不用。你也在这守了1天了，回去休息吧。你的身子也没比萧瑟好多少。没事儿，都是皮外伤。真的没关系吗？你是在关心我？看来真的是好的差不多了。反正死不了。你说话可真有意思。那个若依姑娘，要不你先回去歇息吧，我在这儿呢。明天一大早，你跟千乐来替我就好了。好。哎。
无节，前辈，你还记得当时在雪月城我送你什么礼物了吗？记得，晚来雪。那你看了吗？没看。难怪你和女生谈话还是这般声色稚嫩。我谢轩送人东西啊，从来都是对症下药的。你不要以为《晚来雪》这本书在街面随处可以买到而轻视它，但是它对你来说是非常有价值的。哼，不开窍，不开窍啊！啊？难道我真的该去看看？你们说这暗河多年来，也就是暗中做一些取财杀人的勾当，可怎么就敢偷袭这英雄宴呢？难不成要与这天下英雄为敌？这一次啊，就是冲着雪月城和雷家堡还有唐门来的。我们啊，都是被无辜牵连的。啊，军爷，军爷，这是。想必诸位是从雷家堡回来的吧？我有几个问题要问。没什么好问的。大胆！你可知我们将军是何人？退下，莫与北离军作对。参见大将军，都给我跪下！参见大将军。阁主不必多礼，快快请起。我这次来呢，就是想问一问几个问题。大将军但问无妨，陆臣必定知无不言。坐。此次暗河偷袭英雄宴，伤亡如何？雷家堡雷千虎与唐门唐老太爷均已战死，不过却保全了现场其余人的性命。至于暗河，死伤未知，现场并未留下尸首。雪月城此次派出了许多年轻的弟子，他们赴宴来晚，正好赶上大战。不过陆臣并未见到他们。为何？据说他们当时在此战中都身受重伤，还有几个昏迷了过去，此刻正在雷家堡中接受救治。不过陆臣也只是听人传言，并未亲眼所见。好个暗河！若我闺女真出了什么事，我就是踏遍整个北离，我都要杀光他们。乖，再坚持一下，马上就到了。前面还有几十里就是雷家堡了。乖。他跑不动了，再跑就要累死了。那怎么办？你那么着急去雷家堡做什么？我要去雷家堡救治病人，再晚就来不及了。来，客官，您的马。你把你的马给我，卖给我好不好？你要是舍不得的话，我给你银子。等我到了雷家堡，我再差人把马给你送回来，行吗？不用那么复杂，我们一起去便是了。小二，哎，照顾好这位姑娘的马。得嘞。雷兄弟，雷兄弟，都天亮了，我没睡，我就刚刚才睡着的。雷无节，知道你累了，赶紧去休息吧。我没事儿。师兄，无节师兄，不好了，外面来了好多官兵，把我们雷家堡都围起来了。官兵？吾等见重雷家堡，不愿冒犯，但若雷门门主再不外出迎接，就休怪吾等无礼了。
朝我雷家堡，得先过得了我这关再说。这位小友受了伤，却还如此英勇。你谁啊？问得好。我的名字都写在我背后的这把刀上。小友，你手上的这柄剑，应该是天下第4名剑——心剑。哼，亏你还认识。怎么？是不是怕了？你手上用着新月姐姐的剑，但这憨劲儿倒是和头一个模子刻出来的。你怎么会认识我父母？哎，何止认识？来，让我试试你的剑法，看看你小子有没有你父母当年的风采。他受了重伤还未好，若是由你来试他的剑法，怕是会要了他的命。太长了。叶将军这么大架势，怕是要拆了我雷家堡。师叔，他是谁啊？他是你阿爹最好的兄弟，如今的北离中军大将军叶孝英。人屠叶孝英。